总被人说准的和锁一样的准度，其实你也能轻松做到。最近上线这个自定义准星，一开始我误以为然，觉得改变的只是外观，不是弹道，怎么可能提升什么准度？直到我调了很久后，发现这种 T 字准星打爆头线真的枪爆头，就算100米都是一打一个准。而且它不像10字准星那样，你玩不习惯，导致开镜的预瞄偏差。你看我刚调好后打的这个准度，第一把素材这一整个视频都放不完了。第二把一局我就腰射打了16个人。首先你看这个 T 字准星要比10字更容易打头，上面缺少的树杠会让你下意识把准心往上抬，而且不挡视野。空枪时你找头的位置就更加方便，而且把中心位置留出一小点空缺，不留空隙，这样就不至于你找不到中心点去控预瞄。这个密集的准星让你手感和自信提升的不止1点半点。我看很多人10字准星控预瞄和打爆头线都不喜欢，T 字准星中心留位置，这个刚好解决了这2个弊端。最后我来教你们详细设置，参考一下。这4个全部按照上面的改，长度推荐你设18到38之内，粗细设置2到6，间距3到30都可以，看哪个能让你找中心点更舒适。轮廓粗细设置5到12，其他全部看你的喜好。记得点赞、收藏、保存，赶紧学会。